你家吧，在这儿等。别了，这事儿都没个结果。我告诉你啊，你想糊弄我就没那么容易。我真不是要糊弄，可不是你想的那么回事儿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接过，谢谢啊，不好意思。你要如果愿意在这儿等，那我就先走了，我先回家。你回吧，你赶紧回家准备离婚协议书去。我告诉你啊，财产可分我一半。什么分你一半？财产啊！ 哟，咱的事儿可都还没完呢啊！齐总，这还没解释清楚呢。这解释不清楚？大姐，我跟齐总真没什么关系。你别误会，你叫谁大姐呢？那叫我大姐。尊重。你是不是骂我老啊？不，你年轻，你真年轻哎！年纪轻轻的就给人当小三儿啊！待会儿快来看看这个不要脸的女人。大姐，不是，齐夫人。 要不我们找一地儿心平气和聊一聊，把事情解释清楚行吗？解释什么呀？事实就摆在眼前，解释什么呀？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今儿必须给我写保证书，你保证以后再也不跟我老公联系，你单位、地址、领导电话，你统统都给我留下。我写什么呀？我什么都没干。我，齐总，您倒是劝一下呀。我真是劝不了他。齐总。 您不能拉我当垫背的吧？没事儿，初夏，陆南，你来了真好。哟，又来一帮忙的呀？来多少人我都不怕。这位太太，我是来帮您的。我的前男友就劈腿找小三儿，所以我特别痛恨挖墙脚的女人。大伙儿看见了吧？啊，干这种龌龊事儿的人，连他的朋友都鄙视他。 陆南，误会，真是误会。初夏，你怎么能不认呢？陆南，这位太太刚才您抓了个正着是吧？可不是嘛，还情侣套餐，还卿卿我我。真没有证据。我们俩这样吧，要是不拿出点实际证据来，他们俩是不会松口的。没有证据吗？您就让您的先生把手机拿出来，刚才他们俩的聊天记录和短信肯定还没删呢。 我们就拿手机看看，如果在此期间除了他以外，没有其他女人和您先生联系过，那他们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您说对吧，太太？拿出来。没电了，关机了。你是不是想护着他呀？不是。没电也给我拿出来。亲爱的。 关机了呀！我已经到餐厅了。起来吧！等一下，是哪位主厨私自决定做这道甜点的？是那位大师做的。I'm going to explain to you how all of these dishes are created, and but first I'm going to talk about this. Okay. 怎么会是皮埃尔大师？皮埃尔，就是您亲自飞到法国请都没请来的那位甜点大师吗？沈哥哥，喜欢我送给你的开业礼物吗？小影子，太精彩了。 我怎么不早点到呢？你以前每次吵架的时候啊，那个说不上来的话的样子，真是让人着急。这次好不容易爆发了，我竟然没赶上，我现在这心都还扑通扑通跳个不停呢。我，陆南，你说他应该不会报警吧？明明是他自己撞翻的水果树啊，难不成就为了被扣一个蛋糕找警察啊？ 这可不好说，那个就沾什么的那个，一看就是一个眼睛里绝对不容杀死的人。话又说回来了，你说那个詹姆斯对那个人恭恭敬敬的，他会不会就是我抢那自行车的主人？天哪！初夏，我现在太高兴了，这世界上终于有一个被你欺负的人了。
继续努力。哎，那个男的是什么样的？就有一种人，就属于那种长得还不错，但脸上就成天写着我帅不帅，我酷不酷，就这种人。那还不错呀。这还不错呢，我这辈子再也不想见到他第二面了。对了，你今天怎么跑这儿来了？这家餐厅开业，我爸呢收到邀请函，他懒得动，所以就我来吃着免费餐了。人家都是顶着大太阳排着长队，你们家是 VIP 留位，到底是名校校长家千金啊，就是不一样。你又来是吧？那要不要我们一起再绕回去？哎，别，这家餐厅我以后绝对是得绕着走。我得赶快回家给孟晓做饭呢，你差不多也赶紧回去享受你的大餐吧。其实所有的高级餐厅都是一个味儿的，现在我倒是很想去吃孟初夏的特色菜了，同不同意我去蹭饭呢？嗯，您也是我家的 VIP。 刚才皮尔大师说你居然在他家守了三天。对呀，那个老头脾气还蛮臭的，不过最后还是败给我了。乔小姐对我们总裁真是太有心了。谢谢，只是以后不要再做这种傻事了。就知道你会这么说，从小到大做的事情你没有一件是我不傻的。好了，不说这些了，怎么突然回国了？该不会是离家出走了？沈哥哥，我有这么大胆吗？我这一次是正式回国调到爸爸国内的公司上班的。